总统蔡英文南下高雄，为绕空军还进行战备通话，解放军却让三军统帅脸都僵了。是总统上位到上将。总统才刚开始讲话，秒被解放军广播盖台。蔡英文愣了五秒，语塞，看得出脸部僵硬，还硬是挤出笑容，尴尬指数爆表。站在一旁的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却静静的看总统表演，一点作为都没有。整段过程，军文社还对外释出画面：总统傻，我可以接受。后面那些人，国安局的那个高官为什么会傻在那边？表示说你不专业。干了那么高官的顾立雄，他应该要懂，应该要马上讲。报告总统，请呛回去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展现出来你真的是护卫国家的一个最好时机。画面流出之后，总统府抛给国防部回应，国防部又抛给空军回应，空军也终于说话，强调总统是用战备专线电话和飞弹部队通联，中共解放军则是透过国际紧急开放频率广播，两者通话系统不同，总统并未受到影响。国防部呢，对于各种侵扰的情形呢，都能够全程的严密监控，坚持的抗中保台的决心，老天给我们一次很好的机会，那一批人把它给浪费掉。中共那边看到我们的影片以后会怎么样？笑掉大牙，真的很不专业。只是这回总统拿起话筒一开口就被解放军盖台，有专家认为是巧合，但也有说法点出这恐怕是国安危机。盖台的时机是不是太巧合？是不是刚好共军已经掌握总统的所有的行程？他这个时候要用无线电广播，这个时候我就用尬播道来盖台。我认为是不是泄密了？总统的行程已经被对岸充分的掌握。民进党死守抗中保台的神主牌，想不到解放军都做球要给蔡政府扣杀反击，结果身为三军统帅的蔡总统只能尬笑，无言以对。记者杨永忠、林晨佑台北报道。